冬天来了，正是露营的旺季。你是否也有过这样的经验？抵达营区后，想把食材放进冰箱，却发现公共冰箱太远，空间不足，甚至食材或饮品被拿错。这次要介绍的是 Clamo 车载冰箱 35L， 拥有可冷冻、冷藏双模式，温度可以在-20度到20度之间自由调整，食物饮料就在身旁。不用走来走去，想吃什么想喝什么，一开即可。LG 高效压缩机搭配低功耗设计，降低噪音干扰。双侧开式设计，提高使用便利性。内建 LED 灯照明，夜晚取物更方便。外侧配有可拖拉式把手与4个杯架，以及贴心的开瓶器设计，随时都能享受真冰凉的体验。现在购买还会赠送冰箱保护套，在收纳或移动时提供更完善的保护，超赞！